零成本解决特斯拉的异响。特斯拉尾灯这里藏了一个乐器，一般人可能都没有发现。接着奏乐，接着舞，声音非常的响。我们今天来解决一下这个异响。好，首先我们把这里压住啊，我们发现这个旁边这里是可以碰到这个金属的车身的啊，所以我们这里垫个海绵条。我们把这个海绵条插到这个侧面这里，插的深一点，应该大概这个位置差不多了。然后我们把它按住，多一部分就不要了啊，把它往下压，反正都是黑色，看不出来。啊，这样小了一点了，下面还是有声音，旁边的声音应该已经没有了。我们先来看这里。这个头这里是能直接接触这个车身的。好，我们把这个海绵条放进去，把它掰大一点啊，把这个前端这里送进去，大概在这个位置按住它。好，我们就放开来，压一压。好，我们再把这个头这里掰开来，往上翻一下。好，这样就没有异响了。